Hello， 大家好，我是东南，欢迎来到零下五十六。今天呢是周末，天气还可以，所以就出来录一期节目。前一段时间呢，加拿大出了一个试点的移民项目，这个试点的移民项目呢，仅仅要求高中的学历，也不要求多少的资产，只要求几万块钱人民币的资产就可以满足了。所以呢，趁这个试点移民还没有关闭的情况下，我赶紧跟大家谈一谈如何通过这个试点的项目呢移民加拿大。从最一开始怎么操作，一直到你需要准备材料呢，我都会在这个视频里跟大家说一说。文字有点多啊 ，sorry。所以说，如果大家想移民加拿大，但是资产还不足，或者说呢你的学历一般的情况下，只有高中学历，那一定要看这期节目。这期节目能够帮你又经济又快速的移民加拿大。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们频道，我们主要是讲解一些加拿大移民、工作、生活相关的知识，以及有时候呢会去采访一些在加拿大生活的普通老百姓。如果你对这些感兴趣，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点击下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有用的信息了。OK， 这个项目呢就叫 Rural and Northern Immigration Pilot， 也就是说呢，城乡或者说北部的试点移民项目，这是一个最近新开的一个项目，大多数人对它还不是特别的了解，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详细的讲解一下。在今天开始节目之前呢，我想跟大家消除一个误解，就是说加拿大不是说地广人稀，特别求着，人来的一个地方。移民的项目呢，就是说除了难民以外，难民是说，出于人道主义思考呢。即使你对加拿大没什么用，也会吸收你作为加拿大的公民或者是说永久居民。除了这个项目以外，所有其他的项目的移民项目呢，都要求你对加拿大是有一定贡献的。说白了就是说，加拿大把你吸收进来以后呢，你对加拿大是有用处的。这样说不知道大家明不明白，了不了解。不是说加拿大特别的地广人稀，好多地方都没人去，或者说特别求着你来，不论你是什么背景、什么样的学历、什么样的英文水平，求着你来，因为你不来不行了，这个社会发展不起来了，不是这个意思。OK， 那就现在就来谈一谈这个移民项目。这个移民项目目前开了11个小的城镇或者说城市，其中有2个呢还在准备中，也就是说这2个还没有开放，其中有9个已经开放了，所以说这9个完全可以已经开始申请了。那么你是如何可以申请这个移民项目呢？第一呢，你就要对这个社区有贡献，也就是说呢，这是一个 community driven 的 program， 你也可以理解为是社区提名。相对于省提名来说的话，就是说呢，这个社区需要你，比如说我们社区需要剃头的，我们社区需要剁肉的，他会非常清楚的给联邦说我需要这些东西，然后联邦呢就让他以这些工作为名义呢去吸引一些有这些工作经验的移民过来。所以说呢，最重要的就是他社区需要什么人，然后呢他就会移民什么人，这是最重要的。不同的社区呢需要的人不同，比如说有的社区可能需要剃头的多一些，有的社区呢可能需要剁肉的多一些，有的社区可能需要比如说足疗的多一些，等等等等。大部分的这些试点移民项目呢都是需要一些偏蓝领方面的，或者说是偏你的学历不是特别高的这种工作。具体每个社区需要什么样的工作呢，大家还要去每个社区的网站看，这里我就不每一个社区的给大家过了，我只会举一个社区给大家做例子。 OK， 申请这个试点移民项目呢一共有以下4大方面的要求，一会儿我们会逐个的讲各个部分的要求，但是先大体的讲一下。第一呢，你要符合联邦的要求，第二你要符合社区的要求，第三呢你要找到一份在这个社区里需要的工作，第四个呢就是说你要有一份这个社区给你的 job offer， 就是说这个社区会推荐你去申请联邦提名。你也可以理解成为是社区提名，相对于省提名来说的话，好吗？你也可以这样理解，但是其实呢是一个社区的推荐。社区在这里来说就是这11个小城镇呢或者是小城市啊，等等等等。然后每一个社区呢它有每一个社区不同的申请工作的方法和网站，这个呢你要去每一个社区它的网站去看，比如说你要创建一个账号，你看一下它都需要什么的工作，然后呢你去根据你相关的工作经验呢去申请它的工作。 OK， 第一步呢我想跟大家说一下联邦具体有什么要求，主要有以下几点啊，大体说一下，一会儿我们会详细的说。第一呢，你有相关的工作经验，第二呢你有相关的文凭，第三呢
就是说你的语言是达标的，然后呢你想住在这个小城镇里。这里说的想住在这个城镇里，也不是说你永远不可以搬走了，一会儿我们会详细的谈一谈。然后最后最重要的一点呢，是这个社区需要什么，你要满足它的条件才行。好，我们先来谈一谈联邦的这个工作经验的要求。它的联邦的工作要求呢，需要你在过去的三年里有至少一年的连续的工作经验，也就是说超过1560个小时的工作经验。这个工作的经验可以是你 full time 完成的，或者说你 part time， 也就是说你是全天候的工作也可以，或者说你是打小时工获得的工作经验也可以。然后呢，这个工作经验必须是在一种职位下获得的，但可以是不同的雇佣者。比如说他招的是收银员，但是你有半年的收银员经验，有半年的搬货的经验，这是不可以的。但是如果说你有半年在沃尔玛收银员的经验，有半年在其他超市的收银员经验，这是可以的。然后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这个工作经验呢，你可以是在加拿大境内获得的，也可以是在加拿大境外获得的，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点。也就是说你在其他国家获得的工作经验是被认可的，比如说你在中国获得的工作经验，你在菲律宾，你在其他国家无论哪里获得的工作经验呢，都是可以被认可的，这个非常重要。因为有好多加拿大的移民项目，它要求你有加拿大的工作经验才可以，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值得大家重视的点。也就是为什么我说这是一个比较容易移民的项目，因为呢加拿大境外工作的经验它是承认的。然后这里还有几点它的工作经验不被承认，比如说你在工作的期间你的性质是志愿者，也就是说呢别人没有给你钱，这种工作经验是不算的。或者是说呢你是自己雇佣的工作经验，这也是不算的。比如说你自己开了一个店，你说你有 manager 的工作经验，这个是不被计算在内的。然后你的工作经验呢必须和你的工作 title 是符合的，也就是说再举收银员做一个例子，收银员比如说你收银对不对，收钱说白了就是，但是如果你在当收银员期间你主要的任务是在搬货，比如说你雇主给你出了个证明，他在我这工作过， title 是收银员，但是他主要的工作是搬货，那你这个工作经验是不符合的。你的 title 是收银员，你做的所有工作性质也必须是收银员的工作才可以。如果你目前已经在加拿大，你是一个加拿大的国际留学生呢，这里你是可以要求你没有工作经验也可以申请这个试点移民项目，你看看多好，没有工作经验都可以申请。但是呢要求你在加拿大学习至少2年以上，然后呢还要求你的学业呢是在这个社区完成的。其实这是一个很苛刻的条件，因为这些的社区呢都是一些小的城镇，它即使有些的 college 呢或者 university 呢，也不是说很多的学生都在这里完成的，所以这个条件还是相对于苛刻的对于国际留学生来说。所以说如果你现在人在国外，对你来说还是比较有利的。有以下几种的条件呢它是不被承认的，比如说你在学习期间学习语言的过程超过了你学习的期限的一半，比如说你的学习项目一共是2年，但是有超过1年的时间都在学习英文，这个是不被承认的，你是不可以申请的。第二个呢就是说你远程的学习超过你一半的时间，比如说你的学习项目是2年，你有1年都是通过网上学习的，这也是不可以的。第三个呢就是说你是通过一些公派留学出来的，比如说国家要求你要回去签了合同了，这个你也不可以申请这个项目。然后呢联邦也有个语言的要求，这个语言的要求呢比如说我们拿 C 和 D 类的工作来说，它只要求加拿大基准语言测试达到4就可以了，这个4呢也相当于雅思的4分。雅思的4分，我好像一提英语考试，好多的粉丝就说，哎呀我英语不行，我英语差，我不行。不要着急，我觉得大家先要了解一下再说你不行。雅思的4分呢是十分简单的，如果大家去雅思的网站看一看它的描述的话，它就是说雅思的4分呢是你会最基本的一些你熟悉的工作环境里的话语，然后呢你在描述的过程中有非常非常多的错误，这就是雅思的4分。所以说一般人情况下只要你学过英文你都可以得到雅思4分。比如说你是一个收银员，你就说最基本的就行了，这个东西是多少钱呢，你要不要一个袋子呀，等等等等，最基本的。他不会要求你是收银员你说一些医学类的术语啊，或者说一些科研类的术语，这是不可能的。所以说掌握几百个单词量也是可以达到雅思4分的，大家真的不要怕这个英语的考试。你看雅思官网给出的描述就是你有 frequent 的 problem， 也就是说你经常的犯错误，在你说的过程中你不能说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英文，也就是说你只会最简单的单词，这就是雅思4分。所以雅思4分真的没有那么难，大家不要灰心。然后呢他要求的学历水平只有高中，我觉得这是最大最大的一个优势，因为大多数的朋友呢你都是有高中学历的，
如果你连高中学历都没有的话，怎么办呢？那就赶紧去上一个高中，然后再进行移民，好不好？所有其他国家的高中学历也是被承认的，所以大家不要怕，你即使没在加拿大上高中，你在其他国家上的高中学历也是被承认的，没关系，只要你有高中以及以上的学历，比如说中专、大专都是 OK 的，你都可以通过这个项目进行移民。然后接下来一点呢，就是财产的要求，也就是说呢，如果你本人现在不在加拿大境内，你需要有一定的财产要求才能申请这个项目。如果你已经在加拿大境内了，这一条你不用看了，你零财产也可以申请。OK， 如果你人不在加拿大境内，比如说你一个人，他是需要你有8922块的存款加元，也就是说呢，相当于人民币大概45000元。你有这个存款，你就可以申请了。你看看多少，4万多块钱的人民币，我觉得大家还是可以有的吧。只要你有这些存款在银行里，你就可以申请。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你是一家三口想申请这个项目，有一个人为主申请人，那你只需要有7万块钱的人民币就可以申请这个项目了，在银行里存着7万块钱就 OK 了，好吗？所以说对财产要求真的没有那么多。好，还有大多数粉丝都问的一个问题就是，哎呀，我去一个小的这种城镇什么的我不想去呀，我想去的是温哥华和多伦多这种大城市。没关系，你可以在移民成功之后呢搬走，这是没关系的。官网给出的话就是 You must plan to live in the community. Plan 很重要，就是说你必须计划在这个社区里，他没有说 You must live in the community permanently， 也就是说他没有说你必须永远住在这个社区里。举个例子吧，就比如说你谈恋爱，你在跟一个人在一开始的时候你说我永远都想跟你在一起，但是过一段时间你说我又不想跟你在一起了，这个呢在道德上或者说怎么说，在普通人的看法里可能觉得你不太好，但是法律拿你没有任何的办法。加拿大任何的公民都是有权利自由迁徙的，也就是说你想到哪里住就到哪里住，这是你最基本的权利，是写在宪法里的，好吗？所以说没有任何人拿你有任何办法。但是呢，你在移民之前，也就是说你在拿到绿卡或者枫叶卡之前，你是不可以走的。你第一天可以走的那一天是说你拿到绿卡的那一天，或者说你拿到枫叶卡的那一天。加拿大不像国内比如说你没有北京户口，你没有上海户口，可能是搬到这些城市有一些些的小麻烦，因为你没有户口嘛，比如说上学呀，或者是说买房子可能有一点麻烦，我不太懂，因为我出国太多年了。但是加拿大呢没有户口这一说，就是说你想住在哪就住在哪，今天我想住在多伦多，明天我想住在温哥华，后天我又想住在北极了，都没关系的，随你便。 OK， 最后一点呢，我们就随便找一个社区，我们来做一下例子。比如说 Brandon 这个社区是一个在曼尼托巴省的一个小城镇，然后点开他的网站呢，看一看他都在招什么人。如果你是符合他这些在招的人的，或者说你在他这些工作的清单里，那就赶紧去申请，申请晚了就被别人抢走了。比如说他招剃头匠，他招一些电工，他招一些足疗的人，招一些在药房工作的人，还招剁肉的，还招在餐馆做菜的，等等等等，这些都是一些最基本的工作，都是一些蓝领的工作。所以说呢，大多数普通的朋友都是符合这些要求的，不要求你特别高的学历，是科学家呀，怎样怎样，这些都不要求，都是一些最基本最普通的工作。申请的流程就是你去这个社区的网站注册一个账号，然后呢提交你的工作简历，然后等待他给你发工作的 offer。如果一旦有了 offer， 你就可以递交这个移民的申请了。你看看多么的简单。最重要最重要的，这些小的社区或者小的城镇为了鼓励大家去他们那里移民呢，还给了你如何做简历，他们真的是服务到家了。他们有一个链接，你只要一点开，他们就有一个简历的模板，你唯一要做的就是填空题，把你的名字填到空里，把你的教育背景填到空里，连简历都不需要自己做。你看看这是多么多么简单的一个移民项目，对不对？所以说大家还等什么，赶紧去申请。 OK， 以上就是这个农村和北部的一个试点移民项目了，大家注意，这是一个试点移民的项目，所以说呢越早申请越好，因为后面它可以能有一些增补的条例，随着申请人越来越多，它可能会看见一些漏洞，会增补一些条件进去，所以越早申请越好。希望今天这期节目呢对广大的粉丝朋友们有帮助，这也是其中几个粉丝朋友提出来的问题。如果我的粉丝朋友们有其他方面移民的问题呢，欢迎在下面留言评论，
也别忘了给我们的视频点赞转发，我们会及时的对你们的留言和评论做出回复。如果问的多的问题呢，我们也有可能专门做一期视频来给大家进行讲解。如果你们喜欢这样的视频，别忘了点击这个白色的 logo 订阅，别看了赶紧去网站申请，不然一会儿都被别人申请完了。这是一个最简单的移民项目，没有之一了，别瞅了，赶紧去申请，还指望我帮你们做简历啊？我爱你们，拜拜。